花样机编2个图形，中间加暂停，按菜单，花样编辑，确定，然后按这个方向键移到第一个图形的起征点，就这个角。你可以摇这个手铃这样推进去可以摇动这个车针的，让车针对准这个角，对准这个线，然后对准之后按确定，然后选择直线，先把第一个打出来。好，第一个打完了，打完了之后要打第二个，然后按这个第一个红色的叉叉，这个点一下，这个叫空送，然后移送到第二个图形的起征点。移到第二个图形的起征点，然后点确定。这里你想第一个打完之后，然后想暂停一下打第二个，就点这个 CODE 叫功能键 CODE， 点进去，选择一个上暂停，然后落下，就是这个压框会压紧的状态叫落下，然后确定，然后继续调第二个图。确定，然后点这个文件夹，然后点回到原点并退出，点成为新档，确定。这是2个图形，看一下，然后咱们试一下，踩这个踏板。到第二个图形它就停了，然后再踩一下这个踏板，再来一遍。